随着柔佛州议会提前解散，三州是否会同步举行州选的猜测也甚嚣尘上。三州16名西盟州议员今早在三州大臣兼三州西盟主席拿督斯里阿明努丁的召集下，于大臣官邸召开紧急会议，使三州提前举行州选的氛围越发浓烈。阿明努丁随后通过新闻秘书在媒体群组发表声明，指出他将在明天觐见三州最高统治者。然而，据了解，有关觐见属于州行政会议召开前的例行安排，而会议后的例行记者会将会另行通知。随着柔佛州议会昨天正式宣布解散，上传将同步举行州选的森美兰胜局动向也备受关注。此前，三州巫统宣布撤回对阿明努丁的支持，一度引发三州团结政府可能失去多数议席，甚至面临倒台危机的揣测，也让三州是否提前举行州选增添更多的变数。